你好，我係 Isabella，我哋依家一齊嚟睇下2026年3月2日至2026年3月6日嘅香港股市市場分析同預測。恒生指數而家處於反覆震盪階段，短期大致喺26,000至26,800點區間內窄幅上落，暫時欠缺強勁利好消息推動突破。指數近期回落到接近100天線位置，技術上獲得初步支持，並出現小幅反彈。不過，短期仍然受制於10天同20天線，上升動力不足，市場整體氣氛偏向一般。雖然沽壓唔算明顯，但科技龍頭股持續欠缺表現，拖累大市向上空間。如果美股維持相對穩定，恒指有望守住26,000點初步支持位，出現溫和回升。相反，一旦失守100天線，則可能進一步向下調整。下星期中國全國兩會即將召開，市場普遍預期政府會推出維穩措施，沽壓有望舒緩。呢個亦成為短期內最主要嘅正面預期，有利指數挑戰27,000點水平。同時，藍籌股陸續公布全年業績，如果業績符合或者略為超出預期，將會為大市提供一定支撐。另外，市場正逐步消化特朗普關稅政策帶來嘅影響。部分資金由美國流出，亦被視為港股潛在嘅持續上升動力之一。不過，兩會憧憬同時夾雜地緣政治風險，例如美國同伊朗可能出現衝突，令市況增添不確定性。投資者普遍採取靜待方向嘅態度。港股板塊表現明顯分化，金融股同傳統行業相對抗跌，甚至跑贏大市，但科技股，尤其係大型龍頭，持續低迷，科技指數早已跌破被視為牛熊分界線嘅250日線，市場開始質疑科技板塊嘅牛市行情係咪已經結束。企業內卷情況加劇，加上盈利壓力上升，成為拖累相關股份嘅主要原因。與此同時，人工智能熱潮進入復盤階段，多個行業正面對顛覆性考驗，市場亦提高警惕，擔心出現所謂人工智能黑天鵝事件同潛在嘅負面社會影響，進一步削弱上升信心。綜合嚟睇，恒指短期內好大機會喺26,300至26,800點之間拉鋸，向上挑戰27,000點需要視乎兩會維穩力度同美股配合情況。向下方面，則要留意業績期變數同外部調整嘅傳導風險。本週港股已受到美股下跌拖累，喺低位反覆增持。3月初市況可能因節氣轉變同消息面而略有波動，但整體仍然欠缺明確趨勢。投資者宜保持謹慎，密切關注兩會政策細節、美股走勢以及科技股有冇出現止跌信號，先至可以判斷後市係咪真正轉強。現時市況可以形容為有支持、無動力、有憧憬、有風險，屬於典型嘅高位整固或者偏弱盤整格局。